还没有决定。而就在8月20号，日本航空自卫队宣布，2架俄军图95型战略轰炸机从弗拉迪沃斯托克起飞，抵近日本海飞行，日本紧急起飞战机进行拦截。据悉，目前俄罗斯在4个岛上共有5个空军基地，驻军约5000人，而图22M3逆火轰炸机也经常从俄本土飞来，利用国后岛基地进行训练和巡逻。俄罗斯近来频频向日本示强，继宣布要在远东部署S-400防空导弹系统和西北风级2栖攻击舰之后，俄罗斯日前刚宣布，装备布拉瓦海基导弹的最新核潜艇尤里多尔戈鲁基号将于年内列装太平洋舰队。日本产经新闻27号刊文分析称，日本目前已陷入同中国和韩国的2线作战，因此绝不能正面同俄罗斯冲突，以致3面作战。日本媒体的这种担忧，似乎也是日本政府的担忧。日间高官互动频繁，日本在卖力推动日俄就领土争端举行首脑会谈。日媒称，2国政府准备在今年秋季举行副部级会谈，预计下月在俄罗斯弗拉迪沃斯托克举行的亚太经合组织峰会上，日俄首脑将做出举行会谈的决定。日本政府希望在年末举行2国间的首脑会谈，以展开真正意义上的领土谈判。所以俄罗斯对日本真的是非常的强硬。我们看到2架图95这个战略轰炸机呢抵近日本海飞行，日本又是紧急出动战机呢来进行拦截，这样的情况不次了，对吧？我们之前曾经说就是，曾经有战机是围着整个这个日本本土飞了一圈，是，对吧？还有一次是美日军演之后，俄罗斯的这个战机在抵近侦察，打断飞行。就是为什么俄罗斯敢于这样的这种，比如说不断的对日本展示强硬？这个可能和俄罗斯这个国家它民族这个特性有关系。因为我们知道呢，从彼得大帝的时代呢，他就有一个很明确的表述，就是说他认为呢，如果国家呢仅仅有强大的陆军，那仅仅是一只手；只有强大的海军的时候才是第2只手。当时他这个2只手的理论呢，我觉得对俄罗斯整个这个后续的影响是很大的。特别是在我们在这个冷战结束以前，那么应该说这个太平洋舰队呢，它整个这个军力是可以说非常强的。但是后来呢，因为冷战结束，加上这个苏联国力的原因，那么遭受了一个很大的一个衰落。而现在呢，可以说普京那么第3个任期了，他对于海军这个重视程度，我们可以看到提到了一个很高的程度。不仅是换了他这个新的这个海军司令，此外呢，太平洋舰队一系列的行动，包括我们刚刚看到的布拉瓦，这是一个战略导弹核潜艇，是最新型的，那么可以配在这个舰队，包括未来可能建造的第1艘航母。放在那儿，所以我倒觉得这次呢，俄罗斯这个强硬，它不仅仅说是在岛礁争夺上的强硬，它实际上是一个更大的棋盘。就这个棋盘呢，它可能和美国未来重返亚太的战略在较劲。就是说，你美国要重返亚太，那么作为一个大来讲，它肯定有这个相关的一个雄风的这样一个展，所以它是把整个和日本这个岛礁对这个棋盘的一个棋子，它更这样一个追求，包括个目标，我觉得是俄罗斯对于远东，包括对于太平洋，它也有利益，所以它将来在这个方向也是。他要释放一个信号，因为我们看到呢，这几天呢，其实俄日就岛屿问题好像没有起什么这个新的这个冲突，但是反倒是日本和这个韩国和中国最近的这个岛争呢是不断。在这个时候呢，俄罗斯突然来这么一下，一个是太平洋舰队啊，说是要途经这个争议岛屿，现在呢回到弗拉迪沃斯托克，还不知道下一步怎么办，有可能还是要去，对吧？那么2架战机又突然抵近日本海进行这个飞行，那么这种信号到底是什么意思？俄罗斯有句谚语，你越是横冲直撞，门越宽。我们怎么理解这句话？这个可能能够代表刚才李教授说的俄罗斯游戏当中的一点吧。是为了和平，你就要准备打仗。这些谚语呢，我们看到俄罗斯领导人经常挂在嘴上，也落实到了这个国防实力的建设上。所以我们看到，其实俄罗斯在重新划分军区的时候，把东方军区最重点的军区进行建设，10个集团军、4个集团军放在了这里。这个军区的司令由太平洋舰队的司令西坚科上将担任的，他正在向这个具有战略司令部的这个来发展。所以我们看到西北风机2艘西北风机要部署到这里，北风之神弹道导弹核潜艇也要往这里部署。我非常赞同李教授刚才的那个观点随着美国加强在亚的军事存在，俄罗斯历史亚太非主流玩家，他越来越对自己现在所这种境遇，所以这个9月2号到9月8号的这 APEC 前后，俄罗斯推出了一系列的外交新构想在亚太地区政治格局变换当
占据有利的位置，所以一切体现了他的战略也在随美国战略移的同时，也在相应的做出重大的调整。他释放这个强硬的不仅是日本，不仅是这个导问题。那这个太平洋舰队，你觉得是不是还是有可能，就是再去这个？在这个两艘舰开巡航之前呢，其实日俄之间有一个小的沟通，就是这个参加夏威夷和美籍的舰艇要回来的时候要本港口，而这个舰要9月份的时候访问这个弗拉迪沃斯托克，有这样一个互动。在这情况之下，你派出2艘舰到这个南千岛群岛进行停靠，显然呢有点不合时宜。我个人认为是有这样的原因在里头。另外，最近的这2天的气候，我看这个海事卫星发布的这个情况，最近的这个海呢也确实是风大浪高。以往历史上进行过5次的所谓的巡航，但是呢只有1次，在2010年的时候，俄舰靠上4岛，因为这个4岛呢，这个悬崖峭壁，这个船不易靠近，3000吨以上的战舰需要停在5公里以外，用可船摆渡过去。这个舰上还有很多老战士，超过。但是关键俄罗斯现在发言人说了，说到底要不要停靠到这个争议岛屿，现在还没定，也就是这个靴子还没落下来呢，日本还不踏实呢。那这个舰队，你觉得还有没有可能去？我觉得一定会去，一定会去，一定会去。他至少完成一半，对，你要纪念自己的一个城市，建成365年，你回来的时候，你也要经过这里啊，所以这个我认为还会去的。而且俄罗斯好像还要在这个争议岛屿，就是南千岛群岛要部署这个，对吧？包括这个北风之神，据说也要部署在那儿。没错，他说这个是以前我们看到是梅德韦杰夫当总理的时候，总统的时候就提出来的。当时这样提的这个方案是，就是说2套 S-400防空导弹营。对。此外呢，把西北风放在这儿。那么现在呢，实际上再加上新的，就是说它的新的大型的这个新下水的2栖登陆舰也会放在这个方向。所以应该说现在整个这个表态，我觉得很强势的。而且特别是太平洋舰队呢，这次我倒觉得它非常呢，也是我觉得希望有这样一个时机，有一个展示的机会，因为我们。以前你比如说到叙利亚呀，当时这个库兹涅佐夫他这个唯一的一艘航母的时候，那实际上是北方舰队的嘛。那现在呢，太平洋舰队要想重振这个雄风，要想显示它作为第2大舰队的这样一个能量，那我觉得这次它一定要成型。就成型以后，找到一个契机，把自己的这样一个壮大的信号释放出去。那么以后它在相关海域的活动，它会成为一种常态，就像这个图95似的，我今天去，我明天还去，后天还去，所以它这个常态化的，我觉得未来的这样一个逐渐的巡视，应该说它是在情。除了 S-400，俄罗斯可能以后会在部署哪些？除了 S-400以外呢，我倒很可能就是2栖登陆舰，原因就在于西北风，因为西北风呢，它是法国联合研发的，而且这个呢花了比较大的价钱，将近我记得是如果全算下来是有几亿美元的这样一个代价。那么有了这样基础呢，它未来呢，实际上它本身就是350名的陆战队员。这潜艇呢会不会部署在这个？它的潜艇现在是北风之神嘛，北风之神，但是它是对战略导弹核潜艇，对。但是战略导弹核潜艇它更多的，我觉得它是个宣示的意思。好像是在国后岛，据说也要建一个，也要建，是吧？包括雷达阵地，我倒觉得你有了雷达阵地以后，首先发现目标，然后潜艇配合它的2栖登陆舰，那么没有什么缝隙能够让日本去登陆的绝对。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们看到真的俄罗斯。这个争议岛屿是寸步不让，所以我看到俄罗斯也有一些专家说，日本现在在这个岛争问题上3面树敌，他有可能会选择对俄罗斯服软，然后对日韩强硬。您对这个观点怎么看？我这个夏天见了一些俄罗斯的这个退役的将领，在一起聊天的时候，经常谈到一个经验，就是在岛争问题上，俄罗斯的经验到底在哪里？俄罗斯人讲了这样的一个现象：8月15号，日本已经宣布投降的情况下，苏军发动了夺门之战，进攻了这个南千岛群岛。在你宣布这个终战诏书已经宣布了，已经公开了，这个苏军华西列夫斯基元帅指挥着这个苏军进攻了这个4岛，夺占了这个。当时日本人没有想到。以为这个4岛，1905年日俄战争以后，普斯茅斯条约规定这个就永远属于日本了，您怎么还会把夺回来呢？但是苏军俄罗斯人生生的就将这块土地夺回来了，夺回来以后他还站住了，他还站住了。所以这次这个2艘舰船要停靠这个岛呢，还有一个给国内民众一个加强历史记忆的问题。老百姓只知道5月9号是欧洲的胜利日，不知道9月2号是亚洲的胜利日，是2战结束日。93%的老百姓不知道这一天的节日是什么意义。所以呢，俄罗斯国内也在宣传说9月2号是亚洲的胜利日，我们要不仅
记住这个节日，我们要利用这个节日记住先辈为了这块土地流出鲜血，我们不会把这块土地让出去。但关键日本还真办法没有，他现在好像寄希望于年底的日俄首脑会。但是俄罗斯在这个争议岛屿上好像真的是一点不带让步。在1956年，苏联跟日本曾经达成一个协议。2003年的时候，普京也想执行这个协议，就把持武射丹2个小岛先2个，但是由于日本野心太大，想4个岛一并拿过来，俄人干脆就不谈了。现在所谓谈的合作，是指在4岛问题上进行联合开发。这一次野田佳彦这个IPEC会议上，双方会晤第一次两国将就领土问题谈判具体事宜进行一个沟通，并不是说两国在这次会议上一定会解决这个4岛问题，现在没有这样的一个方案。所以呢，是有各种各样的评论说，这个日本呢可能会在这种情况下对俄罗斯一点办法没有，他所以只能是退而求其次，选择对日本、对韩国强硬。那么再加上美国呢在背后撑腰，可能整个这个东亚的这个局势呢变得相当的复杂。那么在这种敏感的时候呢，其实也有一些这个令人振奋的消息，比如说中国的这个航母平台27号开始第10次海试，包括呢中国的这个战略导弹全部实现这个机动发射等等。那么这些对于中国保卫自己主权的这个能力的提升我们通过一个短片也来看一看。据中新社报道，8月27号15点35分。中国航母平台在经过近1个月的休整之后，驶出辽宁省大连市的停泊码头，开始第10次海试。此次海试，航母平台将迎接台风布拉万的洗礼。2011年8月，中国航母平台首次航海试验起至今，航母平台共进行了9次海试时长统计已超过2500小时。有军事专家第3的航母完成远洋试航及恶劣海况下的试航，说明船体平台的试航阶段基本告一段落，而真正服役要看到舰艇参加一些相当规模的海上演习。由此动作，应该说该航母已正式服役，且初步形成了战斗力。与此同时，中国战略导弹家族已由单一型号发展成为近程、中程、远程和洲际导弹多型并存。无论常规导弹还是核导弹，全部可以采用固体燃料，变小，重量变轻，导弹精度更高了，机动更快了。那么这个航母第10次海试以后，它的主要任务是什么？形成了怎么样的一个战斗力？大家对航母海试的相关都是比较关注的。我们看到从去年8月10号第1次海试到现在呢，应该说1年当中它的频率是比较高的。特别是第9次，我们可以看到上一次实际上是有一样是，就是它是大急转，快速的时候突然急转。那么那个呢就显示我们整个航母平台呢它的性能、机动性能。控性能是比较好的，应该说从每一次海试来讲呢，它本身呢，它的试验的重点都不一样，应该说总体来讲，在这个航母平台呢，它真正投入到部队装备部队以前呢，它需要首先呢，它是需要测试这个整个平台的机动性能，它的一些燃油轮机等等一些这样一个机动的动力。此外呢，它是个大联调，比如说上面它有一些阵位，你像雷达呀。其他的射控系统还有一些的包括卫星电路，就它需要一个各阵位的联调。那么像这次呢，我想更重要的，它可能测试的还是我们在复杂海况下的这种能力。因为我们知道这次是遭遇到台风，那么在台风的这样情况下，你一个几万吨的这样一个大型的平台，你这个耐受能力怎么样？那么上面能不能有一个相对平稳的这个环境？这样实际上也能为未来我们这个舰载机在什么情况下，在什么样的风浪条件下，我们能够正常的着舰。它是提供基本的参数的，就是一个极端天气下的这个应对对。另外，我们看到还有一个消息，就是中国战略导弹部队10年也取得了非凡的业绩，全部战略导弹可以采用这个车载发射的方式，实现全道路机动、全域发射、全方位控制、全天候突击。这几个全到底意味着？这个说起来有点绕，实际上综合大家要知道，就是我们射程的远、中、近都有。对，你要远的我们打。你要打近的，我们打几千公里。那么这个呢，它的弹性使用起来就比较大，它的覆盖全范围能力就比较强。那么此外呢，我觉得它有个机动发射，因为我们知道呢，你早期如果说是发射井发射的战略导弹，那对方的卫星每天都能够看到。但是，一旦改成机动，特别是公路机动的时候、铁路机动的时候，那么实际上你就有了很大的一个生存的能力。所以这个机动发射呢，它是一个很重要的。那么第3个说你突防能力，因为我们知道美国在搞反导系统，那么俄罗斯的导弹，包括我们的导弹，我们都得研究突防。你这个突防。得多个弹头同时突防或者机动变轨等等，这些都是需要的。所以这些要素全部具备后，如果我们在既有液体的、固体的整个反应能力在提高了，它这个大的一个梯队，这样一个能力巨大的。那么我们也看到，就是说这些消息也意味
中国军事能力的一个提升和增强。那么对于整个东北亚地区的局势来讲，又意味着什么？应该说我们中国大家始终知道，我们是一支捍卫和平的力量，而且作为整个东北亚目前这样局势，我倒觉得我倾向于这样一种观点，就是只有我们中国的军力越强，那么我们离和平才能越近。因为形势就是这样。那很多的时候，我们看到岛礁的争端，包括其他的一些争端，那么有一些国家它是不按照规则出牌的。对。那么有的时候甚至背离了我们该遵循那些国际法的基本的惯例。所以在这方面，我想，如果我们真正意义上的把我们的着眼于未来，包括岛礁争夺，包括未来捍卫海洋权益的这个能力做大做强，真打造成过硬的这样一个本领，那么我们捍卫国家权益才能更有能力。当然了，中国这个兵法不战而屈人之兵，是为上也。但是关键是，比如说日本，日本比如说在不断的挑起岛争的时候，它真的够，比如被我们的这种军事实力的这个增强，比如说有所警醒。我认为中国是一个国家整体实力快速上升的国家。历史上没有一个大国在快速崛起、实力在不断的成长过程当中会失去自己的领土的。只要我们有耐心，国家有这样的意志，我们有这样的实力我不相信我们会失去这块领土。但是日本并不像石原慎太郎所说的日本是一条被阉割过的。不对周边国家产生任何威胁，没有能力构成威胁，不是这样的。事实不是这样，事实不是这样的。你看它的这个秋叶舰也好登陆舰也好，它发展的非常快。关键是它是哮天犬，有人骑着它，是谁？杨戬。